经过2个多月、3个月，大家没有办法在一起同心敬拜。今天回到上帝的面前，一起要同心来敬拜主，一起来热情来祷告啊！感谢主，我们邀请大家先来唱一首诗歌来热场一下热场一下。这首诗歌叫《我的心你要欢喜扬声》，但是我们先唱台语的可以坐着唱没关系。我的心里有我一直想的仰望，连星星也可星星而已。你的雨在我每天之里也拼命锻炼，我靠着我的快乐。再从前面来唱，我的心我的心里有我一直想的仰望。星星也可星星而已，你的一切都会变成你的拼命锻炼，我拿着我的天快来回应。一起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和华为我只要我们遵照你的旨意，世界万物
所有的国物都按照你的旨意来生存。人流软弱很多病毒就这样来产生了。但是我们要感谢主，你仍然将这个美丽的世界、美丽的宇宙、美丽的各样的国物赐给我们，让我们在这边悠游其中，一起享受，一起得着的恩典。主啊，我们真的是感谢主，我们要大大的赞美你美好的创造，你美好的赐福跟恩典。我们献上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再来，我们要再回来唱国语的，好不好？国语的，我的心啊，你当欢喜扬声，开场的站台，我的心啊，你当欢喜扬声，赞美耶和华，用真心尽全心地赞美他。天地万物述说你的奇妙，真属他全能。我们当全心相连，我的心啊，你当欢喜扬声，赞美耶和华，用全心尽全心地赞美他。天地万物述说你的奇妙，真属他全能。我们当全心相连，他见证。起来吧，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荣耀归主啊，哈利路亚，第二个感谢就是为我们居住这个美丽的台湾宝岛来感恩，因为神赐给我们这个温和的气候，有丰富的物产、水果、各样的食物，让我们这样的丰盛来享受。尤其神给我们台湾一个最特别的，就是一个多元的族群，我们有原住民，有荷兰人，有客家人。有新住民，还有从大陆来的各省的族群，我们在这边一起经营这个美丽的岛屿。神赐给我们这样的美好，我们要学习向神感恩，也求神赐福我们这个美丽的台湾，更加得神的恩典，在世界发光发亮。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你的恩典，你的祝福满满在我们当中，你的喜乐在我们当中，平安在我们当中。我们感谢你赐给我们台湾美丽的宝岛，我们感谢你赐给我们温暖的天气。让我们丰富的物产，让我们多元的族群和谐相处。主啊，这是你美好的创造，因为在这个美丽的宝岛，四季风和有足够的雨水，有各样美好的这个水果菜蔬，以及各样的这样的活物，让我们在这边享受其中。主啊，我们感谢大家彼此相让多种语言、多种的族群一起相平安相处。新住民有外省人，有缅甸人，有荷兰人，有这样的各样的族群，现在感谢主啊，谢谢你，谢谢你赐给我们台湾这个宝岛，谢谢你让我们这样居住，也平安喜乐来居住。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你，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你。特别在我们恢复了实体的祷告会，我们真的要为这件事情来祷告，我们为台湾能够免除新冠疫情的伤害来感恩，因为这个是台湾最棒的奇迹。因为我们有抗疫指挥团队美好的领导，我们有在第一线的医务人员，有非常棒的医术、医药设备，然后让这些遇到困难的人马上得到医治。特别是我们台湾这群可爱的百姓，大家乖乖的挂起口罩，乖乖的听我们
政府的话，每一样事情就按部就班来做，才让我们能够成为世界这个抗疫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指标。真的，我们要为这些防疫人员祷告，感谢，也为上帝让我们能够平安度过这样疫情来祷告，也为医疗人员他们付出的辛勤来祷告，为所有参与这些百姓来献上感恩。我们一起开口来献上感恩。我们要上面知道，你的能力将会在我们当中，你的喜乐也在我们当中，你的祝福也在我们当中。为这一次台湾的新冠疫情的伤害的献上感恩。主啊，为这样子的抗疫指挥团队，我们要领导他们按部就班的坚定的意志，让所有的一个挑战能够一一的克服，这是神特别的祝福。我们献上感谢，感谢你的恩典。主啊，也为医务人员他们坚守在岗位，他们面对很大的压力跟挑战，但是仍然不退缩，他们将自己的生命摆在前面，是因为要为台湾来守住这样的防线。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这医疗人员有美好的帮助，特别是我们全台湾的百姓，无论是老年人、青年人、成年人还是小孩，我们都乖乖的挂起口罩，我们就乖乖的洗手，我们乖乖的按照政府的规定，每一件事情按部就班，让我们能够得到这样美好的成绩，在世界能够发光发亮，这是我们现在感谢的事。我们真的感谢你，我们感谢你。现在父神，我们真的在这个时候特别感到幸福，是因为全世界还有很多国家现在疫情混乱或是非常严重的一个感染当中。我们台湾已经30几天没有本土的感染，主啊，这是全民努力的结果，是我们防疫单位领导的结果，是我们各地方的医疗人员、医药人员努力付出的结果。主啊，我们实在是为这件事情心中大大的感恩，因为每一个人都是英雄，每一个人都是神特别的恩典的呼召。我们又为这台湾能够平安度过来献上感谢。主啊，愿你的恩典祝福在我们当中，愿你的能力继续在我们当中，让我们经过这一次的挑战，台湾弟兄姐妹同胞更加的同心，更加的彼此和谐，彼此为创造一个美好的国度，神的恩典在我们当中运行。我们献上满满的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拍手感谢主。我们先请坐，先请坐，先请坐。接着我们一点点时间，让我们的心安静下来，我们诚恳的在神面前献上我们的感谢，献上我们的祷告。我们也用谦卑的心，我们来称颂在天上的父。愿透过这一首诗歌，我们进入另一个层次，更深的祷告，更深的祈求。我们在天上的父，感谢发自我内心深处，你保守与我走过天路途，我们在
感谢神接纳我们，感谢神赦免我们所有的过犯。一样一点点时间，让我们祈求天上的父洁净我们，使我们有跟他一样的圣洁，来到神的面前祷告。在神的面前祷告是与他合一，在神的面前祷告表示我们需要他，我们需要他。神是掌权的，所有一切都是来自他。天父，谢谢你，因为你要爱我们，因为你要垂听我们的祷告，所以借着圣子耶稣的名，我们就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主你施恩宝座前。更因为耶稣圣名，让我们重新的在神你的施恩宝座前得到新的力量，让我们能够罪得赦免，让我们再一次成为你的宝贝。我们要称颂你，我们要感谢你。一起来读几段的经文，我们一起读，好，都是短短的而已。第一段，诗篇38篇的第9节，一起来。主啊，我的心愿都在你面前。好，第二段，89篇18节，我们的口爱属耶和华，我们的王属以色列的圣者。还有一段，94篇22节，来，但耶和华向来做我的高台，我的神做了我头大的磐石。神真的要垂听我们在他面前的祷告，我们的心愿都在他那里。因为他是我们的帮助，我们的盾牌，他是我们的圣者，我们的天父。请我们安静，继续为以下的几件事情来祷告。第一个，为家庭中每一位成员提名祷告。我们家的每一个，尤其还没有信主的，我们为他们提名祷告。为了工作、学业、健康、人际关系、信仰，尤其明天、后天，我们的高中、国中生要考试，为了这一些考试的学子，炎热的天气，一切都能够平安。第二，我们为台湾的平安，再次的求神来保守这个疫情全然得控制，人民安居乐业，社会和谐，经济复苏。这个美丽宝岛，神再一次的赐福。我们为这2件事情，我们低头开口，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赞美主，赞美恩典。主，我们为我们家庭的每一位成员来祷告。主啊，他们是神所特别喜爱的。在工作、在生活、在学业、健康跟信仰、人际关系都能得神特别的保护、特别的保守。特别是有国中生明天要后面参加升学的考试，主要是给他们在炎热的天气，心中有平静、有喜乐、有平安，让所有的考试能够顺利的完成跟发挥。我们献上感恩，希望求神亲自跟他们同在，为我们平安、台湾的平安来的祷告，感谢主，让疫情全面得到控制。慢慢完全的恢复正常的生活，特别是我们人民能够安居乐业，各样的产业能够复苏，我们的各社会大家彼此更和谐，彼此更相爱，彼此更加的互相的关心，让我们台湾这个宝岛能够得到神特别的祝福。这是我们弟兄姐妹最大的喜乐跟期待。让我们在这个岛屿生存，是让神的恩典会跟我们同在，喜乐会跟我们同在。感谢上帝。接下来，
我们为了全球疫情蒙神怜悯，尽速的能够执行这个疫苗药物，能够尽快的研发成功，来帮助每一个人。我们为了这件事情，特别求主怜悯，求主的恩典，在世界每一个国家、每一个角落，我们低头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感谢你，主让在全球各地好几百万人感染他们在病痛当中痛苦，有很多人失去了他们的生命。主啊，求你帮助每一个国家，他们有美好的防疫措施，让他们能够各样足够的医药能够来治疗，特别是有美好的政策能够防止这些疫情的这个传播。主啊，每个国家有自己的困难跟负担，都有他们的软弱以及他们自己的一个路径。主啊，求你亲自保护、亲自保守，因为所有的人都是神所创造的，让我们在你里面得到真正的喜乐、真正的健康，让我们更珍惜人的生命在你面前，让我们每一个家人更加的彼此相聚、彼此相爱。主啊，求你保守，让这个疫苗或是药物能够早早能够研发成功，帮助很多痛苦病人以及所感染的这些民众能够得到真正的医治。是的，感谢。亲爱的天父，我们真心感谢赞美你，因为你最了解你儿女们生命的连日是何等需要你。求天父帮助我们更加相信你，必赐予我们属天的洞见，信心坚定，相信在主爱中的平安，更与你合而为一。我们也同心在神的心意里面。天父上帝，求你也翻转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摩挲我们的生命，使我们渴望你的公义与信实，好让我们每一个人生命更加的广度。我们谢谢你，谢谢亲爱我们的主，因为你的恩典时时刻刻在富强教会，你的儿女们真的虚心需要在神你的面前，在主耶稣你圣灵之下，我们求更多的爱充满在我们富强人的心中，好让我们有爱来爱别人，好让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信心分享你的恩典，更因为有你的爱，让我们活在你的正道中，改变我们每一个人的眼界，赐给我们清澈的双眼，看见别人的需要，也看见富强教会的使命，活出基督的样式，为主做美好的见证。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你一直都是好牧者，一般看顾照顾台湾这块土地，以及居住在这土地上的每一个人，使台湾一直都在你的眷顾中得平安。求天父的圣手继续施恩引导台湾这块土地，让我们居住在这里真正的有神你的保守。亲爱的圣灵上帝啊，我们同心合意，恳求你赦免我们的自私，破坏了你美好的创造。求你怜悯我们的无知，求圣灵的能力从天而降，医治这地。同时，全人类在疫情灾祸中因你而止息。圣灵啊，求你来帮助我们，因为你有应许我们，当我们行在你的旨意当中的时候，我们所做的交托给你的时候，我们所谋求的就必成立。愿天父上帝将你美好的创造再一次赐下，求你恢复原有的美好创造，就如你在旷野开道路，沙漠中开江河，这样子的神迹奇事重新临到世上。我们谢谢天父你的爱，我们感恩你的恩典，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这样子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圣名，阿门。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带意哈，宣誓世界那40首，耶稣叫我来行天路。我
咱做伊的囝儿，伊引带咱伫世间日子，伊甲咱相同行，也要引带咱行天路，所以咱献上咱的乐，献上咱的感谢。我们的这个疫情的关系已经3个月没有一个全面性的聚会了，我们真是要再宣告，求神保护每一位参加互相教会聚会的弟兄姐妹，无论是老年人、成年人、青年人、儿童，大家都能够平安跟健康。我们求神保守，让我们早日恢复正常的施工运作跟聚会。我们一起恳求神，也为你所纪念的弟兄姐妹，也许很久没有看见他了，为他提名做祷告，让他们能够再一次在疫情缓和之后，回到这个爱的大家庭，一起同心敬拜，一起蒙神恩典，一起领受祝福。我们一起开口来做祷告。哈利路亚，赞美你，赞美恩典，也万万祝福在我们当中，也喜乐在我们当中，在平安的在我们当中，从能力交换到当中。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祝福我们，谢谢你能力交换到当中，主让我们教会受神的保守，每个人在里面参加聚会中姐妹，大家平安喜乐健康，大家神的祝福，让我们看见在我们当中，然后祝福没有真理的时候，我们聚会放心到有会有一些弟兄姐妹已经很久没有看见他们，主求你保守他们，带领他们，让他们有一个感动的心，再次回到神面前，在这个属灵大家庭一起得祝福，一起得能力，一起得保守，一起得神的平安跟喜乐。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的各团契组织，我们的各机构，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这个运作没有全面，我们特别提名为我们的牧区祷告，为我们的团契来祷告，为我们的长子团队来祷告，为我们的牧者的团队祷告，特别是为你自己的小组的弟兄姐妹来祷告，还有全职同工来祷告，为老年人、为儿童，他们在这一个疫情的关系是最挑战的一群，求神让他们能够得到真正的喜乐、跟平安、跟健康。我们每一个团队、每一个小组、每一个事工都蒙神特别的恩待跟保守。我们一起开口做宣告的祷告。哈利路亚，赞美你，赞美恩典，跟我们在你的喜乐，跟我们在你的祝福，跟我们在。从奉名来祝福我们教会的各事工、各团体、各小组，我们的长子同工，我们全职同工，我们教会团队，我们的老年人、我们的青少年，我们的主日学。主啊，我们的学生恢复他们，复兴他们，让他们在神的面前得到真正的祝福，就好像我们经过了水火，在面前重新得到力量，得到祝福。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赞美恩典，感谢赞美祝福。哈利路亚，赞美你跟我们同在，哈利路亚，赞美你跟我们同在，哈利路亚，赞美你，哈利路亚，赞美你。亲爱的父神，我们真的感谢你，在这个时候能够一起同心祷告，一起高声赞美，一起同心开口，这是何等大的恩典跟祝福。主啊，让我们珍惜这一个在你面前聚集的时刻，蒙恩典的时刻，一起祷告的时刻。我们确信神在我们当中要应许我们所在你面前所做的恳求。主啊，求你平安喜乐跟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特别是经过一段时间没有运作的各团队、各同工各小组。我们求神亲自来复兴他们，兴起他们，让他们看见，好像经过一段时间，经过一些患难，但是我们在你面前看见神给我们多么大的祝福，让我们重新聚集在一起。我们奉你名来祝福我们的富强教会，奉你名来祝福我们教会的牧者团队，我们的长职团队，我们的侍奉团队，以及我们的各牧区、各小组、各团区，以及我们的圣歌队、我们的主日学、我们的各样的服侍团队，都求神亲自高某，亲自祝福，让每一个人经历神的恩典，我们感恩的心更加深，我们服侍你的心更加的热忱。奉你名来祝福我们教会每一个单位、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我们再唱一次，我爱定住亚洲基督，举起你的手，一起做宣告。你多喜，我祈求。
起来做宣告，一起来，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告，主耶稣的宝血遮盖，高我在富强教会及降入者所有的被有机人产业上面，在外天使保护我们，求圣灵光照富强教会，看见自己的过头，不容易在大教会的身上有任何攻击的机会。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告，将喜乐、属天的能力与平安高我在富强教会和弟兄姐妹身上，帮助我们成为神荣耀的器皿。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拍手感谢主，谢谢。我们请坐。在一起同心唱诗歌，实在是很大的喜乐啊！那真的感谢主，我们教会在这段时间大家都很顺利、很平安。虽然你的弟兄姐妹因为各种情况不能实体来参加聚会，但是彼此的连结、彼此的关怀、彼此的祝福都是一样的。我们现在感谢哈。那我们在礼拜五已经有几个小组恢复在礼拜五的小组聚会。那我有跟小会做一个报告，大概在礼拜天的周报啊，做一个宣告，就是说我们在5月这一段时间有一个恢复期啊，是看看怎么样恢复正常的运作。那我们也打算把地下室啊，我们的那个教育中心地下室开始开放。换句话说，虽然不是像祷告会人那么多，但是开始能够可以使用。那如果各小组要回到各教室上课，我们都这些同工都会帮我们做安排哈。那我们大概就是说，我们的长辈、我们的中年还有我们的主日学，因为他们的年龄或是他们的背景比较特别，所以我们就不主动为他们恢复，是他们自己的团队自己决定哈。那另外有一个就是我们的爱餐可能要等政府说，可以了，可以大家一起聚餐我们才恢复。那还有我们的新年转奖喝咖啡啦、吃点心的，可能那个是单独一个人一份，是不是他们要做决定那其他的小组的聚会，我们慢慢就是各自恢复。那是不是要回到整个礼拜五全员到齐，然后结束或是一起做小组聚会呢？我们就请各区的区长还有我们的代表团队来做一个最后的决定，也许这个礼拜要宣告，是下个礼拜。那我们是期待说，这个疫情完全都已经缓和下来30几天都没有本土的感染，那我们是不是6月就可以正式的恢复了我们再一起祷告，一起求神来保守再次谢谢我们回到礼拜堂一起敬拜神有那么多弟兄姐妹开始做一个试验性的。那暂时由牧师跟团队来带领那期待很快就各小组很优秀的带领祷告的同工能够开始恢复到他们的岗位那我们期待很快就能够实施好，我们现在开始要各小组的聚会，我们彼此祝福说，在主里面我们都是一家人，可以吗？好，谢谢，在主里面我们都是一家人，感谢主。那我们就各自在你的聚会地点就开始聚会了谢谢各位同工在帮助我们还有转播还有音响，还有我们的乐器感谢主。